小鬼，我他们在小怪要我，乖乖，你很棒，我给你一个红包。这个是鸡鸡的红包。那你可以给我吗？啊，依依也给你一个。那你偷拿我的鞋子，你没有红包。啊，你怎么偷拿我的鞋子？啊，红包对不对？好了，给你一个红包，里面有钱哦。我想要看。哇，给你一个红包，小乖也拿一个。说这么早就在发红包？哦，里面是新的哦，有钱哦。这么快？这么快就发了？哎呀，不用收钱吼，尽量个开。哇，那个真的是钱呢，而且是新的哦。哇，那个是耶。妈妈帮你保管吗？哦，那家你更嘎嘎家你厚啊。红包被主动给我妈妈。